各位观众朋友早安，欢迎收看大爱早安新闻，我是林毅婷。今天日期9月29号，农历8月27，星期日。马上呢要来关心天气备受关注的第18号台风山图尔，目前呢位置在鹅銮鼻东南方的560公里海面上，它行进速度非常慢哦，是每小时才9公里的速度，是向西北转西北西。来看一下各国预测路径哦，目前比较大的几率还是会从台湾的东部海域来北上，可是到底它会从哪个地方来转弯往东部海域去呢？是现在还比较不确定的部分，而这个也都将会影响到各地的降雨状态，预期台风还有增强为中台的趋势。无论如何，明天外围环流就会开始影响台湾，周二跟周三是最为靠近，所以影响最明显，请各位观众朋友要随时来留意最新的资讯。回到今天的部分，东北风再加上台风的外围云系，桃园以北东半部马祖有短暂阵雨或是雷雨，尤其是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宜兰、花莲的间歇性雨势有局部大雨几率。到了晚上呢，台东恒春的雨势也会逐渐增强。同时因为这个东北风偏强的关系，所以桃园到云林沿海空旷地区以及恒春半岛、兰屿、绿岛、澎湖容易出现9到10级强阵风。各地沿海的海上作业呢，也要留意长浪的发生。最后温度部分呢，新竹以南高温大约是33、34度，那其他地方呢，也是有30到32度。周末的医疗话题，今天健康一点通来看到，最近这几天放假，天气又下雨，偏比较凉爽，去哪里都不太方便的话，好像就正适合拿来睡觉。像这样子平日睡不好，假日多补眠，对身体到底好或不好呢？近期就有英国研究发现了，这个是一件好事。数据显示，周末两天多补眠可以降低20%的心脏病风险。可是医师也提醒了，不要睡太多，控制在2个小时是比较刚好的时间。在午休时间小睡，身体就像充了电，平常工作忙碌，假日能多补个眠，也是不少上班族的小确幸。会想要多睡一点，但是因为生理时钟其实还是也差不多睡8个小时左右就会起床了，睡得饱的话当然会比较有精神。根据英国最新研究显示，分析9万多名英国民众的睡眠数据，以每天睡眠8小时为基准，长期追踪下来发现，习惯在周末睡眠超过8小时的人，相较缺乏睡眠或是补眠程度较低的民众，罹患心脏病的风险降低19.9%。心脏是唯一能够获得充分休息的时间，就是在熟睡期。那如果说平常都睡眠不够，那熟睡期当然时间也会缩短。平常日睡眠不够，那心脏修复时间不够，然后他去假日补眠，多争取到一点点，那心脏修复的时间，可能真的是可以降低心脏病的风险。当然，平常缺少，在假日的时候把它补足，所谓的睡眠债，那有补总比没补好，但是可能还是平常就要足够。假日补眠看似好处多多，但如果睡得太多是弊大于利。医师建议控制在1到2个小时会是比较理想的范围，一旦超过就可能打乱睡眠节奏。假日补眠这件事其实它会破坏一个稳定性，包含这个 睡眠当中的一个身体的代谢，所以有很多人假日补眠最后其实它会导致内分泌系统会变不稳定，甚至它的血脂肪血糖的代谢也会相对不稳定。因为熬夜或好几天不睡，想还清睡眠债，就要花上好几天调试生理时钟，身体也容易搞坏。平时也能自我检测到底睡得好不好。常常记忆力不集中，闪神，或者是什么忘东忘西的，刚才提到的容易暴怒，想睡觉，那当然是过去可能这个累积下来的睡眠债。如果说以年轻人的睡眠时间平均值的话，大概是7.5小时到8个小时，这个是这样的需求，是最多人有这样的需求。常觉得身体疲惫，建议在用完午餐后睡个半小时，在夜间早点准备就寝，避免打乱生理时钟，也从根本解决睡眠问题。大爱新闻陈品杰、李明华台北报道。慈济在台湾静思与35周年人文响宴昨天在高雄静思堂举行，慈济志工还有实业家团队以歌声还有手语颂扬大爱及美善，大家也双手合十祈祷，现场座无虚席。
近思语35周年音乐人文响宴，高雄实业家组成的大爱合唱团以歌声颂扬美善。歌颂中也和社区志工以手语诠释读近思语，在人生道路上指点迷津。简单几句却蕴含力量。舞台上这位听障舞者分享从书中获得了心灵的滋养，克服自身的缺陷，展现曼妙自信的舞姿，也赢得大家的掌声。相信遥远就有意，遥心又不难。35周年的人文音乐响宴，大家也双手合十祈祷，气氛弥漫大爱和正能量。而慈济的实业家团队也以这本书《善是最好的礼物》近思小语和大家结善缘，表演者和会众都有所收获。我觉得也是一种修心呐、啊，练习一种和协调。很希望说，透过不同的方式，那让这样子的近思语都可以传递在每一个人的生活里面。用爱的希望呢，结合了我们的读近思语，让我们近思语的上人所说的每一句话语、华语，每一句能够感动每一个人的心思，真的非常开心，非常感恩。近思语35周年人文音乐响宴，以爱以善充满感动。大爱新闻翁崇文、陈立伟高雄报道。另外一场盛宴在台中静思堂，感谢大爱电视观众支持。昨天下午有一场大爱之友感恩音乐会，除了金曲歌王歌后现场演唱，还有演艺圈的明星以及多部大爱剧本尊人物都来到现场了，让观众粉丝大饱眼福，1000多人共度温暖的周末时光。金曲歌王荒山亮现场演唱，把观众的思绪再度带回大爱剧中。他们是一群生活虽然困难，却依然昂首面向明天的人。他就是比较贴近人民的心，贴近民众真的正在发生的事情。即将上映的《在光里的人》呈现嘉义大埔偏乡医疗缺乏的故事，主角本尊就是中医师叶明宪，陪伴着他们20多年了、啊。实在是我人生的光荣，谢谢。演员翁嘉明隔了10年再度接拍大爱剧，分享剧中本尊林凡信医师的感动，这也是他此次拍戏的心得。当我下山的时候，我发觉到是你们给我更多，因为我看到你们在这么困难的环境之下，这么坚韧地活下去。台中静思堂所有座位挤满大爱之友，也有追星族从头拍到尾。大爱的剧比较写实啊，他也不啰嗦啦，我是觉得他有拍到精髓啦。不管是对事对人对整个社会，我觉得都是有帮助的，所以我很喜欢。因为大爱让世界亮起来，大家爱人多啦，多人我都将天爱的心全部做完。正因如此，有了这场感恩音乐会。你看，是讲善讲爱，都去启发一些，即使说那一些所谓心理不平衡的人，他慢慢的也会沉淀下来。这叫大爱台上人的慈悲智慧都在那里啊。慈济人就是用生命影响生命，慈济人就是活出生命，活出别人的那一道光。感恩音乐会邀请多档好戏的本尊上台同框，他们的故事就是那一道道的光，持续温暖人心。大爱新闻李亚平、刘波明台中报道。
至于北部的慈济志工，周末当然也没有闲着，他们选择在体育馆附近举办了验血建档活动，希望吸引更多身强体壮的年轻朋友一起加入助人行列。深呼吸，深呼吸，深呼吸哦！哇，好棒哦！紧张的表情掩盖不住，但依旧勇敢地伸出手参加造血干细胞建档，只为了有机会拯救一条生命。讲解者都讲得很清楚，那样，然后我都有了解，就是心里想着可以救一个生命，然后就是只要扎一下就过去了，这样子。捐髓救人，无损己身。为了吸引更多身强体壮的年轻人加入活动，慈济志工前往三重综合运动场宣导验血建档。救人一命，不是救人一命，救一个家庭，一个家族。没有跑步的时候在综合运动场遇到，以前就可能就是针对骨髓这样，对，现在就是针对干细胞那边，就跟我想法不太一样。如果有配合到的话，就可以帮助一些人。每多一位建档的民众，就多一份希望。国际狮子会主席林瑞欣，因为儿子是受赠者，也希望能帮助更多病友。在狮友运动会上，邀请慈济来举办活动。我亲身经历过这个骨髓移植授捐，所以我特别把这样慈济的这个骨髓捐赠宣导这样的一个机制，在运动会有2000人。的一个场域来进行，带他们来比赛，然后坐在那边，然后会长就说：“哎，你还年轻，因为我20岁而已。”然后就说：“哎，叫我来帮助别人这样。”我也捐血小板。还有为了回向给母亲，认真聆听讲解的潘淑伟特地来共襄盛举。妈妈目前有点状况，所以我就想说，如果我的骨髓配对有成功的话，就。想说行大爱。志工们四处奔走，积极宣导，年轻人也热血响应。多一个人挽袖，就能让等待的病友多一次重生的机会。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台北报道。因为白内障双眼失明，这个家也陷入了黑暗。因为失明的人正是家庭经济支柱凯文。故事呢是发生在菲律宾马尼拉，了解到了这一户人家的家境困顿，慈济志工前往关心，带他到眼科中心看诊，也接受了手术治疗。凯文重新获得光明，同时这个光也洒进了这户人家，看见了未来希望。每个行动都需要别人搀扶，他是来自马尼拉的凯文·安德拉德，双眼因为白内障而失明，被妻子抛下的他曾一度想要轻生，还好他的母亲从没放弃照顾他。Tagalan, parang lumabo na siya nang lumabo. Hindi na ako nakapagtrabaho, nagpasundo na lang ako sa nanay ko doon. Sa probinsya, pinauwi na kami rito.母子二人到慈济眼科中心就诊，专业团队评估后发现凯文还罹患了葡萄膜炎，医师建议要马上动手术。Dati na nag-ano kami ni mama na titigin na lang pagpapagamot kung napapagod na sila. Sabi naman ng nanay ko, huwag titigil pag mientras may pang-ano pa, may pag-asa pa. Tanda na rin nanay ko. Minsan may nararamdaman na rin. Kahit may nararamdaman, sige pa rin para makakita lang ako.经过医师的努力，手术一切顺利，凯文也重获光明。可以独自行走的他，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Parang nabunutan ako ng tingin. Salamat naman sa Panginoon at dito sa kay Chuchi. Kasi at least nakakita na siya. 恢复视力后，凯文再次对未来充满希望。他期待将来努力工作后，可以好好的报答母亲以及养育自己的孩子。大爱新闻，冯雅丽、罗维娜、李佳美，菲律宾报道。慈济在印度菩提迦耶的会所最近有一场见习培育课程，希望让大家用不同方式来认识蔬食的好处，所以课程呢就找来了苏利普拉政府学校的女学生担任了课程小老师，用歌声还有手势来推素。
印度的慈济志工见习活动一开场，让人眼前一亮。六位清秀女学生是今天最闪亮的主角。सब शाकाहारी बन जाए इसलिए हम बोल रहे हैं कि उन लोग का तबियत नहीं खराब होगा उन लोग को कोई बीमारी नहीं होगा जैसे कि मुर्गा ये समय जो बीमारी होता है जो उन लोग को बीमारी हो जाएगा इस कारण उन लोग नहीं खाए मांस मछली这群气质小老师面对一票长辈毫无惧色，吸睛表现让志工忍不住说：“一只大拇指根本不够用。”啊，会给我们爱的棒棒糖，的的的的的的阿恰，包的恰，包包包的恰。啊，这个就是改版随印地的一个爱的棒棒糖来赞叹他们说真的很棒。真诚的眼神外加清澈笑容，女学生推行素食说服力一级棒。从培训学员反应来看，效果超级好，连外来贵宾也被惊艳到了。而我，अन्य वर्गों में कैसे लेके जाए यार अगली next generation तक कैसे अपन पहुंचाएंगे कि veg visitor होने के क्या क्या फायदे ये आज के lesson में training में पढ़ने को मिला。推素不说教，多点温柔，果然精神瞬间提振，上课效果跟着加倍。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杨文辉、王丽轩、王承轩，印度报道。接下来国际消息，战乱的哀伤，今天关键字空袭黎巴嫩。这一星期有以色列的攻击已经造成将近800人死亡。 UN 表示72个小时之内呢，有超过3万人逃到了叙利亚。黎巴嫩境内将近500个避难所也容纳大约8万名流离失所民众。而最新一起攻击，由以色列宣称针对性轰炸真主党位于贝鲁特的中央总部，造成了6个人死亡，91人受伤，好几栋建筑几乎是被夷为平地。救援人员从废墟当中抢救出了2名弱小的女孩，赶快抱起她们急奔到救护车。在被轰炸的废墟堆中幸运抢救出2名小女孩，飞奔送上救护车。这里是黎巴嫩周五晚间遭以色列空袭的灾难现场，小女孩没有哭闹，展现出超龄的成熟度，反倒是一旁的家属心急如焚。العلاج والمعاينة الأولية في سيارة تابعة للهيئة بالإذن يا شباب للهيئة الصحية الإسلامية بس لو فينا نوصل بالكادر بس شوي صغيرة والد الطفلتان موجود معهما في السيارة يعني تم استخراج الطفلتان وهم بحالة سليمة。这场空袭造成贝鲁特好几栋建筑坍塌，至少导致6人死亡，91人受伤。2名不到5岁的小女孩能被成功救出，看起来毫发无伤，宛若天使般的奇迹。وصار في صريخ بالبناية نحن هون فرن الشباك بالمفترض انه المسافة بعيدة ضربة بحجم زلزال الأرض اهتزت كنت على الطابق السابع بالضاحية الجنوبية برواس كتلة نار عجيبة غريبة هزت في البناية تعبت نفسيا。以色列军方发言人表示，这次空袭的目标是黎巴嫩真主党的中央总部，好几栋大楼被炸成瓦砾，也引起火灾，消防车紧急赶往救援。联合国官员表示，过去72小时内已有超过3万人从黎巴嫩越境进入邻国叙利亚避难，而在黎巴嫩当地紧急开设的近500个避难所容纳了约8万名流离失所的民众，其中包括300所正在使用但已改变用途的学校，因此这影响了大约10万名学生的教育。大爱新闻吴桂珍编译。转换心情来看中国大陆，四川成都有一座数位博物馆，将科技、艺术还有自然完美的结合，要带给游客沉浸式的文化体验。眼前滔天巨浪却没有沾到一滴湿，逼真的影像在四川成都数位博物馆登场，瀑布倾泻而下，海浪就打在脚边，还有鸟语花香的奇幻世界等你来体验。
走到每个展区的话呢，它都会有不同的香氛的一个效果，同时它的声音的话呢，是感觉是一个环绕式的四 D 音效，那我们在里边的话呢，就会有身临其境的感觉。令人眼花缭乱的光影展览展示了数位媒体艺术的创造力，同时让参观者感受到自然的力量。展览也透过数位艺术诠释传统文化，就像行走在光影变化的世界里，各展区还有不同香味。永恒的自然系列已在全球主要城市的八个场馆展出，迄今为止为超过700万人带来了独特的体验。大爱新闻吴桂珍编译。地震的科普小知识，今天要带您来回想一下地震发生的时候有没有去仔细感受过是左右摇还是上下晃呢？这个其实关系到你身处的位置和震央近不近。哇，这是摇超大的。哇，我没头发。0403荒连7.2强震全台有感。0403那天我觉得左右摇摇摇蛮久的，感觉好像上下摇也有左右摇，觉得就是摇很久这样。对，当有时感觉用害的，有时感觉用跳的，不一定呢。民众感觉都没错，地震就是地底下岩层破裂能量透过地震波向外传播释放出去。依照传播路径可分为两大类，经过地球内部传播的称为体波，包括 P 波跟 S 波。地震到达地球表面的叫做地面波。然后 P 波它其实它是英文的缩写，叫 primary 的缩写，它其实就是个初达波，它速度比较快。然后 S 波是次达波 secondary 的 wave 会速度比较慢。P 波它的一个指点振动方向会跟波传的方向会是一致。然后 S 波则是会有垂直。一般民众来讲，你要感觉到的这两种波的话，就是看是左右在震动呢，还是上下震动，那就是知道上下就是 P 波，左右摇晃的话就是 S 波这样。P 波又称震波或是压缩波，通常感受是上下震动，不过振幅较小，传播速度比 S 波快。S 波又称横波或剪力波，给人感受是历时较久的水平摇晃，破坏力比 P 波强。换句话说 ，P 波就像飞毛腿 ，S 波则有破坏王称号。P 波它的速度比较快，不过它的振幅会比较小一点，然后 S 波的速度比较慢，可它的这个震动比较大。所以一个灾害性的地震发生的时候，基本上造成灾害都是由 S 波来造成，因为它的振幅会比较大。花莲这个地震的话，在台北的话，你会先感觉到左右摇晃，因为你离开那个震央位置已经100多公里了。你是在花莲市的话，你一定会先感觉到那个 P 波先上下先震动，因为你离开啊震央的比较近。专家提醒，地震来临时，如果 P 波跟 S 波都很明显，震动顺序一般是先上下再左右，也就是先被 P 波垂直摇晃一波，再由 S 波接力水平晃动。 S 波晃动的幅度会比较大，这种情况下较容易酿成灾害，民众定要格外当心。大爱新闻学林萧红树、李明华，高雄、台北综合报道。继续关心天气，苗栗以北阴时多云，短暂阵雨或雷雨，降雨几率最高60%，气温24到34度。中部地区多云时晴，降雨几率10%到20%，气温25到33度。南台湾晴时多云，东部地区阴短暂阵雨或雷雨，气温25到34度。外岛地区多云短暂阵雨或雷雨，降雨几率10%到30%，气温25到32度。以上就是今天的大爱早安新闻，感谢您的加入，我是林奕婷，我们再会。